到六个金融艺术中心，这个电子雕塑家李在前的作品，现在八十岁李在前甲杨永峰著名顶雕塑家是属于同一个时代的人。作品以着钢板来作为材料，并且透过焊接的手法来创作，是目前台湾少数坚持以着几何造型来创作的雕塑家。对于作品当中，会当让观赏者了解数学几何的观念。在台湾真侪所在，嘛拢看会到伊大型的装置艺术，正值得人大家来欣赏。雕塑家李在前即出展出35件作品，形态主要有三角、四角、圆形，以科技来切割钢材，并且用焊接的方式将作品来甲组合起来。提供民众真无同款的感受。这些几何图案虽然都很简单，但是可以让我们感受到它在这个造型艺术上面可以给我们一个很新的启发。比如说这个来讲啊，这个来呢都是用镭射切割之后啊，作为这个都用电脑计算，之后再组合起来啊。所以它是非常非常精准的啊，在数学上呢，它也是表现出一个数学的美。数学问题有真济无法来解答，不过雕塑家李在前透过艺术的呈现，和观赏者用不同的角度来看待无解无限的数学问题。那我作为一个艺术家，我来插一脚，我来做给你们看看。我的意思就是这个样子，这样这个东西就是叫做低线的无限，它可以一直在延续。我不要去做了，我做五段就好，你一看就懂了。除了数学的问题以外，伊的作品嘛透过精密的计算，和观赏者来了解宇宙空间的美感。啊，就可以我表达了，就除了几何造型之外，还表达一个虚空的空间，啊。所以跟一般讲这个雕塑一定是一个实体的这种表达方式是又是不一样。雕塑家李在前在国内有真侪大型的公共艺术的创作，为着要让观赏者认识伊创作的意念，这次展出的作品真侪拢是缩小版，展期到12月底为止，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前往观赏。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